没有。哎，韩国人，我的朋友们，台湾有很好吃的面哟，名字是 A。很难不信吗？今天的话，我想要试试看台湾的泡面，不同的种类的吃吃看，还有比起来一下韩国的泡面跟哪里有差，还有我觉得韩国人比较会喜欢哪一个口味的这样子的。啊，第一个，来一看。哎，台湾不是这样子吗？没有啊，真的、哦，因为这个热呀，所以这样子吃。哇、哦，这样子，啊、哦，不行吗？哦，对，这是什么？虾虾。真的虾吗？韩国也有，但是韩国的话干的，哎，这个的话新鲜的感觉耶。火锅，哦，这好吃耶，这虾子还可以耶。哦，这个我想起来了，这个什么韩国海苔汤里面汤的感觉一样。哇，因为我一个吃的是很奇怪，因为我们海苔汤里面没有放进去面吃，主要是饭。海苔面我没有喜欢，我先这个 pass 一下。还有第二个是阿 Q， 这个英文这张的炖猪肉鸡肉香气的面。这个我会说外国人来说很奇怪耶，海鲜汤海鲜鸡肉有肉，我们这样子我们没有说鸡肉有肉汤这些都没有。哇，很重的味道、哦、为什么那么长？台湾的韩国应该这样子，但是几次这样子还是长呢。哦，面条好吃耶，面条辣椒没有，没有。还有你们泡菜吃的配的吃的没有吗？一般是什么？如果一般来说会吃这个，代表没什么钱，对，金水快花光了。了解。我觉得这个韩国人会买，韩国人会买，喝酒的之后，嘿，喝的汤。哦哟，哦，是这样子吃的。哦，香气还蛮不错耶，这个里面。什么都没有哎、欸，没前面两个还需要里面一些东西。哦，哦，我已经来台湾很久，所以这个味道可以接受了。但是韩国人可能吃的时候，哦，马上炒泡菜耶。朋友，直接拿走。这个是什么？干面汤一通羊翅。哎，这个有两个？为什么有两个啊？所以两个都一起进去吗？哦，这个进去这里。啊，分不着。哦，那么难。啊 ，OK， 这样子。可以。再盖起来。应该他们要写这个 A 是放这里的，还有 B 是放这里的，不是吗？没有，国小生都会。啊，真的。这里什么都没有写英文，但是所以这里有 open 开。他们担心外国人不会开。让我们打开，还有全部吗？对。这个是放这里的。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哦。啊，一个泡面吃那么难吗？啊！哎，那么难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哈啦啦啦！哎，啊，这个是炸酱面吗？对，台湾的炸酱面。你看英文没有，所以外国人怎么知道哦？英文只有威力面。对呀、啊，威力面。威力面还有 open。哦，就大酱的味道哎，哦，我觉得会接受耶，会接受，哦、会接受，我、哦、会接受。我、哦、这两个这张这还蛮合理耶，合理对。这个下一个面，这个怎么也有 ，open 也没有。哎，其实外国人很喜欢吃面呐、啊，真的。但是这个就 A， 所以我怎么定呀、啊？哎、欸，太太，我想要吃 A 面。
往它的面是拼烫，这样子这样子，面会动呢，味道，台湾喜欢的味道，猪肉跟鸡肉混在一起的味道，没有英文，哎，韩国人，我的朋友们，台湾有很好吃的面哟，名字是 A， 很难不信吗？哇哦，这什么东西那么多啊？哎，他也没写怎么吃耶，所以你们这个全部能知道吗？这怎么吃？一般来说，我们 A B C D 哦 ，A 先进去 ，B 先进去，连续不是这样子吗？没有这些的，就写中文。所以这个怎么吃的？来，这个，好，盖起来，盖起来。之后呢，我们拿这个调理包，把它压在上面，然后蒸汽在上面就会把它加热了。真的吗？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我是主持哎、欸，这怎么会炸的哟 ？OK， 三分钟过了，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到热，没有冷的意思呀啊，这样子哦。我真的第一次看过面里面有佐餐猪，哦，很好奇这个味道。哦，哇，这好。好脆，好脆！哦，哇，这个好脆哦！吃的时候，我不知道因为走的关系嘛，不会腻。还有辣的，吃的时候的哪个的口感这边啊，舒服一点，唰出来。我觉得英文有的会卖，英文餐厅真的会卖哦，很好吃哦啊！啊，最后来了，这些我听过韩国人最喜欢吃的哦，这个里面我真的有肉耶，超大块。我真的有肉呀，不是假，真的有肉呀。台湾男生都这样吃，对吗？哇哦，哦，这个是不是辣？这个是麻，麻的辣味哦。所以韩国人觉得会很特别，因为韩国的拉面都要辣，辣椒的辣。哦，哦，真的是好吃耶！这个有英文名字吗？哦哟，英文。你看，所以。外国人会买啊 ，international。刚刚吃过的鸡肉，要英文名字有老板，英文就有的话，我觉得会卖哦。哦。